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这个视频嘛。那我现在来做一下这个我的交易的记录的这个视频。现在是2月4号凌晨1点38分，这是纽约时间。然后，我想跟大家说一下，我接下来这一周所关注的这几只股票嘛，就是在这里的这一二三四五只股票嘛。等下我会讲一下。那现在我先看一看这个 S&P 500的目前期货的表现。然后现在的话，价格一直在2700左右，这里有个阻碍这里嘛。然后现在买家跟卖家还在这里竞争。然后的话，我觉得这周接下来的话，如果降的话，最多的话，我估计会降到这个渠道的下方，大概在2600多，2600。70左右吧，上升的话，如果是比较好的话，会一直在这个上方，一直往上走。但所以不知道什么，但所以说基本上就是在这个地方了，就是这个地方波动。我觉得应该差的话，应该不会差到超过这个渠道。所以说我总的来说，市场我目前还是比较看高的，就是我觉得总的来说，市场还会继续往上走，当然短时间之内会有一些回调，还是正常的。然后目前的话，关于中美的贸易情况，至于孟晚舟，我不知道会不会到时，如果说真的被遣返到美国的话，我不知道到时候中国这边会有什么反应，会不会影响到两边的这个中美的贸易谈判。如果没有什么大的影响的话，那市场还会继续往上走。如果说，中国那边会有报复，那么，我觉得这个 S&P 会在这里又在这里徘徊了，会走得非常艰难。然后这就是我接下来这周的对大盘的总体的评估。然后现在我想说一下我，哦不，先给大家看一看目前的头条新闻。这个是 Market Watch 网站，没有什么新闻，目前没有什么新闻。我也看了彭博社，也没有什么新闻。然后这是这一周所有主要的这个大的新闻嘛？目前星期二的话是跟美国经济有关系的，星期三的话会比较更加重要一些，因为这是也是联储局那个这个 Chairman 这个主席的讲话，所以说大家还会继续看他到底讲话是最。对于利息方面会有什么样的评估？就这样情况了。那我现在可以说一下我现在目前主要关注的这几个股票嘛。先讲一下 CVS 吧，CVS 我手上已经有了，然后目前总的来说还是在这个地方徘徊。下一个是 Duke，我手上也是已经有的，然后目前表现都不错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上周已经砍掉，但是目前为止我又回来关注了，也就是在50块这个价位。目前这一过去的几年的时间里，价格从来没有都是在50左右有一个比较大的回调，所以说sorry，比较有大的那个回升，所以说接下来我会看看有没有什么大的卖家会进来，有个比较大的向上走，我也会考虑再杀进去。然后还有一个股票是LMN 这个公司我也不知道做什么了，不过感觉是不错了。然后对，而且它的之前有在270几有波动过，有所上升，所以说不过这只，但是老实讲，这个有点向下的趋势挺厉害的。不过它有个优点是在1月29号已经报告已经结束了，所以说接下来有将近3个月的时间可以玩这个东西我觉得这是我会去关注的一个股票嘛。另外一个是 AMGN，自从业绩报告之后，它有一个比较大的回调，不过现在价格回升的有点多，我会去观察会不会回到180左右。我只不过之前的价格已经错过了，不过这个股票我今天才注意到，有点迟了。然后所以顺便跟大家报告一下，
这个前之前我看过那两只股票，一个是 AZO，如果大家有看过之前的视频，应该你们要知道，这个我很早以前就讲到了，这个一两个星期前就讲过了，目前已经达到这个价格，这个价格其实已经可以撤了，老实讲。还有一个是什么来着？还有一个是，还有个什么记得？哦，一个是那个 Merck。对，Merck 这个是一个比较成功的一只吧，这个是当时讲过，我觉得这个价位，当时前两天的时候，我觉得价格不错，73块左右嘛。后来业绩报告出来了，然后涨得非常大，涨了将近3%。但是我因为我通常我不会在业绩报告的时候手上持有这个股票嘛，不管是任何股票吧，所以说我只能说。我也没有觉得什么可惜的吧，因为本身我也没有，虽然说它升了，我错过了，但是这也是在我预料之内，就是我已经思想上已经准备好了，所以说也无所谓了。这就是基本上这一周的情况了。这几只股票是我比较关注的重点。那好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因为最近这几天增加了不少的。订阅所以说谢谢大家的订阅如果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请点个赞吧。好，然后并且分享出去啊。那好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我下次再下次我们下次再聊吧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